只怪银光太斑驳，空气中太多琢磨，怎样相聚才不为我惑。男孩女孩啊？这是个好问题。年岁累赘的线索，会轻轻放任交错，不屑见过，只奢求后果。沿着眉眼求解救，挥发无声的焦灼，哪怕丢下天地沦为粉末，求黄月心，年岁的锁放住千年的罪。撕裂成为难最恰好的施舍。各位老师好，我叫于空，今年26岁，来自广东梅州。你知道你刚才向我们展示的唱功是很厉害的。谢谢。那么我想也一定有人说过这个比较像周深的特点，对吧？对。那么你自己是怎么考虑这个的？我觉得能拿我跟周深来对比，我很开心呐。因为周深太强了，我经常是有看周深的一些演唱会那些的，他是我榜样。其实于空啊，我跟碧晨，我们俩是听到你唱比周深结实厚重，特别是爆发力的那每一个咬字的东西很特别，与众不同，所以我们两个没有商量，我们在转的那一刹那其实是心潮澎湃的。